欢迎回来，我的周一情侣。可是哦，我现在哦没有周一情侣耶。那你看，你知道我现在要去哪里？我周一原本是拍拖天，现在还要去找那个死人。哎呀，你怎么这么忙？因为哦，我们最近蛮多人找我们拍广告啦。所以现在我们要去谈一个广告先，然后豆腐人就讲跟阿雅去谈先，然后过后等一下再回来载他出去走走。所以呢，我现在就先跟阿雅一起先去跟顾客谈一下那个广告的东西先，然后等一下才带豆腐人去走走啦。OK， 然后我要跟你们 update 一个东西，因为最近有一些人有问到我这个东西，所以我跟你们讲一下。OK， 很多人会问我，哎，都这么你没有拍你自己的东西？其实呢，我自己的东西呢，我就是想把我的 lifestyle 拍出来，所以哦，我的 playlist 里面哦，就只有我的 vlog， 我的 steady game， 那我要玩什么 game 啊 ，just do it 啊，或者是街头的挑战的东西，我全部都去 steady game， 啊，这样子就很简单。我开箱我就一个 unboxing 哦，跟一个 Q&A。那好人那边有拍 MV， 或者是名字那边有拍到 MV 哦，我就有放一个 playlist MV 的系列的啦，所以基本上我只有五个 playlist。所以我现在要去谈广告了，希望可以成功了。Money money money hustle every day 啊，来了啊，来了啊！哇，这个不是传说中很喜欢在网上乱讲话的阿雅吗？你买不看不得咩你？OK， 这个哦，现在哦，就是要找我们拍广告了，还要找我们做那种士兵的牌啊。这个就是那个然后找我们做广告了。OK， 这个牌。看得到我这样到他这样。哇，这个老板直接把这个给我们了哎！你看 ，subscribe Tomato ODD YouTube channel。哇，还有我们一人一个嘞！哇，还有好人啊，还有好人啊！这个好人啊，不用带。好人，你不用带，好，你放 OK， 放高，做我一单，屁股都给我放出来，你谁啊你 ？OK， 刚刚我们已经谈完了那个广告啊，那个广告是这个，我觉得这个很不错耶，这边写住什么你知道吗 ？Subscribe Steady Gang Tomato ODD YouTube Channel Now。我觉得可以叫 Hustle 哦，跟他们合作一下，可以出一个 Steady Gang。很明显，这个字是可以自己选择的嘛，然后就可以出给你们，你们就可以买咯，哦，你们就可以打你们自己要的名字到那边，然后 take order。我觉得如果 Hustle 跟这个公司合作也不错啦，吼。不过不懂人家要不要跟我们合作啦。好，等我问了过后，我再给你们懂。如果他要跟我们合作，以后我们 Steady Gang 全部都有这个牌子。Steady Gang 啊，现在不可以再讲了。现在今天是要跟多夫人去拍拖，结果谈到现在3点要4点了，还没有拍到拖，他已经要发懒渣了。所以现在快点去载他先。耶、yeah! ！又到了星期一，是周一拍拖天。那天哦，上一集哦，我们两个去拍拖的那一个哦，好人就讲我，他讲。妈的，你的弹幕讲写了，我就问他做么嘞？他讲说你没有正式的介绍，就是我的这个 vlog 讲说我跟豆腐人一起出去玩的这个 vlog。OK 啦，好了，我就正式的介绍，这个就是豆腐人。耶、yeah. ，介绍完毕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要去 City Square。看到我们，你要拍照，你要进 vlog， 肯定没问题。耶、yeah. ，City Square 了。Check it out. 怎么 get out？ 多夫人讲呢，今天要看电影，要看电影的话就不用录了咯，就在电影院里面看就好了，录什么？都没有东西录。给你猜，看我们今天会遇到人家讲你累了吗？我猜会，今天很多人呢。今天，如果不会呢？不会啊。如果今天一整天都没有人讲你累了哎，这个东西。讲就我讲啊，然后你躺啊。就你躺是吗？我讲你躺，我就问你，你累了吗 ？No， 我觉得是让你要躺一轮。你每天都不 steady 啊，偶像包袱啊，什么时候你要跟好人一样偶像包袱啊？惨了，我后面这个地方就是朵夫人最喜欢去的地方，完了，我的那个钱包应该要破一个洞了。我会帮你省的啦，该买啊我才买啊，没有乱买啊。
事实吗？我没我乱花你的钱没？你自己讲。OK， 我们现在要看电影，但是不懂要看什么戏。那个《黄金兄弟》咧，那天我已经跟阿雅看掉了，就是这套，不好看。然后这套看起来好像不错，但是以我的 style 我会看这种，就是鬼戏，然后再加一点好笑，这是新加坡的李国煌啊，我们都是喜欢看，所以我们都是看这种，像这种哦 ，Marvels 是不是？完全没有兴趣，永远都拍不完的这种 Marvels。现在我们要去看电影了，然后多夫人在弄那个辣椒。男人为了我们的咕咕叫，一定要吃 hot dog。你会来咕咕叫？吃啊 ，hot dog 硬硬，会吗？会硬硬的。太懂我不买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去看电影。OK， 我们先进电影院看戏，出来哦，我们就回家了。所以今天的 vlog 哦，应该是等下出来就 end 了。太闷，你们不要骂我啊！哦，因为跟这个人出来一定是闷了。哎，他口都是这样的吗？不然。我跟你们讲哦，这个人哦，是从以前我们拍拖到现在，是只要看鬼戏哦，他都不会像那种小女人这样，像跑过来这样，哎，吓到，完全不会。这个不懂是什么女人呢？你在怎么样做作？从以前到现在，她都从来没有这样子过。我最喜欢看的就是恐怖片。以前我看漫画的时候，我也是专门看恐怖漫画。所以哦，我带她来看这个恐怖片，是不是从以前我们拍拖到现在，她从来都没有拍过？我睡觉还是要口口叫，谁谁睡觉？你啊，那戏不好看，还给我口口叫，口口叫口口叫，那个戏真难看，都不好看。这次是你自己选哦。每次跟他一起看的戏没有好看过，真的很衰嘞这个人。但是刚才看那个 Mr. Bean 也是不好看。Mr. Bean 好看嘞，好看没？好看啊。又好笑，然后没有人陪我笑，这死肥猪每天只会睡觉。什么死肥猪？你在讲的是什么死肥猪？他每天只会用他那种肥肥的手来弄来打我。啊！发脾气啊，在镜头前面要发脾气啊！我要发一次，发了两。哦，茶叶蛋一点。茶叶蛋。怎样？没人主意想要扒女人，算什么男人？算什么男人？算什么男人？人家我今天怕拖天，你一直来嘎嘎叫叫这么懒，哈，一定要来我家呢，哈，哎呀，我今天好像没有什么很好玩啊，晚上又在跟这个卡拉出来啊，我们现在要去找谁，你知道吗？要找那个我们的女神啊，影帝啦，可我要找魔术师，我要找他变魔术，我去看影帝啦。我看到他了，我看到他了，我看到他。你一个人来而已咩？哈？你没有叫女神出来的咩？我就是知道你们会录，所以我要先出来，先看你们会讲什么话。懒散。他在庆祝生日，他在庆祝。很乱，你可以不要录吗？两个看哪里哦？可以录一个就好吗？你们可以 share 那个画面就好吗 ？OK， 吃东西，吃东西。今天有人请客。可以。
六十一年的米店家，当你从来就不曾野过家，我们改得了，改得了，残酷的童话，从自己做起，改变让世界变得更加。